大家好，天气热，浇水的频率提高之后呢，就很容易让土壤产生板结的现象。而眼前这奶油白菜被雨水与烈日交替伺候下呢，出现了生长停滞的现象。从挖掘的过程可以看到，虽然土壤是干的，但是却可以整团带根挖起啊。除了土壤板结之外，根系也算非常强韧，吸附着土壤。由于奶油白菜好吃的部位是在茎部，或说是吃菜梗。另外呢，还可以反复摘采叶柄食用，在缺菜的时间点就很省事哈。直接采用移植的方式来解决土壤板结的困扰，除了它有良好的根系结构，也是最快速简单的方式了。另外，移植过程还可以拿来测试一下土壤的肥力啊。移植时将整批菜移植到不同的多个位置啊，利用相同的菜直接比较生长状况来判断土壤肥力啊。基准点相同会比较准确啊。这在家庭种植上没有测试土壤肥力的工具，也是一种办法。唯一比较不可控的因素，则是日照的多寡。而奶油白菜算是整年都可以种植的作物啊，只是天气冷热的差别会造成口感上的不同啊。因此，测试土壤肥力呢，也算是有把日照干扰因素给降低。因为奶油白菜可以反复采收啊，在雨水多的时间点种植的时候，距离可以拉开一点啊，这样会比较容易直接在间距间进行松土，让土壤维持良好的透气效果。而另外移植到此处前呢，土壤已经先行翻松了。翻松土壤时，有个新手容易犯的错误，就是会把土壤敲打得非常细致啊。土壤敲得过于细致，一遇到水呢，土壤就很容易结合，尤其会很快在土壤表面出现微板结的现象。此时除了浇水很容易从表面流掉，也会出现不透气的情形。如果发现作物生长出现停滞的现象，土壤又出现表面板结的现象时呢，最好就要适时的爬松土壤表面结构，避免败根啊。由于奶油白菜可以反复采收，因此移植时将黄叶与不完整的叶片一起清除掉，让它重新再生长就好。预期这只要几天就可以长得很不一样啊。而在剪辑这段边整理边移植的影片时呢，让人想到类似诈骗拍摄手法的影片啊。由于作物生长很需要时间啊，为了拍摄方便，曾经看过种植完后呢，马上又去买现成漂亮的菜，直接种下去啊。被抓包后，让人啼笑皆非哈。反正现实生活本来就真真假假，更何况是网络了。所以，如果您种的菜跟网络上差很多呢，也许不是您的问题呀，而是有些菜真的很不好种。尤其现在的天气越来越热，种植难度也更高啊。会提到这件事，看能否提高大家一点种植自信哈。后续就是大致移植到不同位置，测试土壤肥力的片段了。但是奶油白菜很快，等个大约1星期是真的就可以看出生长状况了。谢谢收看。